那个听肚子有没有虫？那个洞洞洞洞在我们家。你看里面有没有？没有。有啊。我们也有很多啊。咦。阿飞一车。阿飞，这是什么？那个是积木的车子的盖子啊。阿飞，你看。那在哪里啊？阿飞，我也不知道啊，你要找一下。车车，遥控车，哎，哦，就是那个积木车，哎，很大台，哇，哦，我先的，啊，你们可以一起玩吗？啊？可以看完了。啊，那个是帽子啊。怎么又有一颗球球啊？怎么又有一颗？哇，又有一颗球球啊！哎，不，啊，你不可以丢人啊！那我们来丢小乖吧。好，我们来丢小乖。哦，这样空呜呜，小乖空呜，用这个呜你。哦，你要轻轻的哦，这是在玩哦。这摩托车没有收好哎，等一下被压扁了。哎，你抓到我了，怎么办？你抓到我了，啊，我抓到小鸟了。啊！我又抓到一只小鸟了，又抓到一个肚子了。那你抓我的小鸟？嗯。抓我的鸟。我又抓到一个屁股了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肉干。这个是肉干耶。这是阿静家里做的肉干呢。哇，怎么这个吃鸡喝醉酒啊？他怎么这样开车啊？打到你了！哇，你在抓蝴蝶啊？打到你了！这样是抓蝴蝶吗？还是抓小乖？打到你了！